親愛的各位同學們，大家好，歡迎來到 HSK 5級考前輔導系列課。在今天的課程上呀，我們將要開始學習新的內容了。怎麼樣，有沒有很期待呢？我們今天的考前輔導系列課還是聽力部分。在聽力的哪一部分呢？如果聽過之前的課程，相信你一定有所了解。我們一直在討論的是聽力的短文部分，也就是大家最頭疼的那一個部分。要聽一個段落，然後回答2到3個題目。聽起來就有點頭疼，是不是？沒有關係，什麼樣的考試都是有技巧的嘛。之前我們從文體的角度分析了一下，常考的有什麼？有故事，還有非故事類的。在故事類的文章，我們一起學習了3大類，還記得嗎？一起回顧一下。第一類呢，我們學習說故事啊，有那一聽呢就讓人哈哈大笑的幽默故事。還有呢，這出題人呢就想告訴你一個道理，也就是我們說哲理故事。除了哈哈大笑的幽默故事和哲理故事，第3種是什麼呢？是我們上节課剛剛討論過的，發生在大家日常生活當中非常普通的小故事，那就是生活故事。不同的故事聽的重點不一样，還不了解的同學呀，一定要回去再听一遍，把握一下考試的重点。今天呢，我們說要開始學習新的內容了，也就是說故事類的內容啊翻篇了。我們今天要學習的是非故事類的。非故事類常考的文體呢，主要有2種，一種是議論文，這個人呢要說一個觀點，然後還要說一些論據，我們說就是支撐他觀點的那些話語，最後呀可能要重申一下這個觀點，或者說直接呀就結尾了。除了議論文，還有一種說明文，就是給你說明一個对象，這個對象的特徵是什麼，特點是什麼，具體的情況是什麼等等之類的，這個呀就要具體的來聽了。聽到這裡，大家可能又會想，老師啊，故事還好，那我聽一聽還挺有意思的，那你這議論文和說明文，我怎麼聽着有點難呢？不要着急，其實聽完了今天的這節課，你會發現，其實啊，議論文和說明文說不定更簡單呢。為什麼這麼說呢？今天先來看一看我們非故事類的第1種情況，那就是議論文。議論文呢，經常只考大家2道題目，考的題目越少，其實難度啊就越降低了，因為你需要記的信息变少了呀。所以看到議論文呢，小小竊喜一下吧，因為你只需要，一般來說啊，只需要回答2道題目。那這2道題目它又有什麼特點呢？我們說啊，要說這個議論文，當然是要表達說話人的一個觀點，他要告訴你關於某件事情我是怎麼想的，我覺得它是好還是不好，或者說我覺得我就是一個中立的態度，所以這個人的態度你也要注意。看完了觀點，看完了態度，那聽議論文的時候主要听什麼部分呢？中國人寫議論文喜歡在開頭的時候，要不就交代一下背景引入，或者直接開門見山，一開始就讓你看到我要說的重點是什麼。所以開頭部分大家要注意，很有可能觀點在開頭，很有可能你一聽開頭就確定了，這個議論文它要說的內容是什麼，它的態度是什麼。那看完了開頭，還要注意的是什麼？還有結尾，首尾呼應嘛。我開頭說一下，中間呢，我多說幾個例子，多說幾個有力的句子來證明我一開始說的那句話。結尾我再說一遍，我就怕你不同意，就怕你不贊同，就怕你記不住我的觀點是什麼，我的態度是什麼。所以，當大家聽到議論文的時候，
或者說當你通过分析选項覺得這一篇文章很有可能是議論文的時候，你就要注意听的是開頭和結尾。具體怎麼分析，一起來看一看我們今天的第一道練習題42和43。42A 促使我們進步， B 給我們好的建議， C 讓我們不再孤單， D 讓我們失去信心。這一看很有可能是在討論有一個事情，這個事情對我們有什麼影響，或者說有這麼樣一類人一類事物，它呀給你帶來了什麼樣的影響，作者認為這一類事物它觀點是什麼呢？它是怎麼看的呢？這個是42題。再看第43題， A 要公平競爭， B 人生需要敵人， C 成長離不開朋友， D 失敗是成功之母。一看A B C D 好像又有那麼一點道理，又像是一个人的一个觀點，所以很有可能就是問你你聽完了這段話，你覺得這段話的主要觀點是什麼呢？這段話作者的態度是什麼呢？他覺得他認為他認同哪一句話呢？這個是大家43題要重點關注的。好，分析完了我們的選項，下面一起來聽一聽，然後做一做這道題目。下面的時間交給大家了。稍等一下，我們回去。好，第42到43題是根據下面一段話：沒有天敵的動物往往最先消失，有天敵的動物則會逐步壯大。大自然中的這一現象在人類社會也同樣存在。敵人的力量會讓一個人發揮出巨大的潛能，創造出驚人的成績。尤其是當敵人強大到足以威脅到你的生命的時候，你一刻不努力，你的生命就會有萬分的驚險。在你的人生中，一定會遇到各種各樣的對手，不必過於擔心，因為敵人是一把雙刃劍，可能對你造成威脅，但也可能成為你進取的動力。42，對手對我們有什麼意義？43，這段話主要想告訴我們什麼？好，這是一個非常典型的議論文。那聽完了這個小段落，我們一起先來看一看問題都問了大家什麼。42，對手對我們有什麼意義？也就是說，在作者看來不是問你，不是真的讓你來看你的觀點是什麼，是問作者，在作者看來，對手他對我們的生活有什麼意義呢？他是讓我們進步了，還是對手給了你建議了，還是你有了對手就不孤單了，或者說對手讓我們失去信心了呢？這是消極的。所以作者的態度其實對第42題也是有幫助的。你要想一想，作者對於對手的態度是積極的還是消極的？再看第43，這段話主要想告訴我們什麼？其實就是說作者想要告訴你什麼，作者的觀點是什麼，也就是換了一個說法來問你，這段話作者的觀點他到底想表達的是什麼？不知道大家的答案是什麼？一起先來看一看。我們說你要重點聽開頭和結尾，我們就來看一看聽力的文本在開頭和結尾說了些什麼。沒有天敵的動物往往最先消失，
有天敵的動物則會逐步壯大。大自然中的這一現象在人類社會也同樣存在。是不是一開始告訴你，動物如果沒有敵人，它是好的還是不好的？不好，它會消失。有敵人呢，看起來有敵人好像不太好，但其實它會壯大。這是在動物界。人家又說了，在人類社會也同樣存在，其實就是肯定。肯定什麼？它的觀點是什麼呢？動物需要天敵，那人呢？人也需要敵人，是不是？為什麼？作者又說了，敵人的力量會讓一個人發揮出巨大的潛能，創造出驚人的成績。這是不是同樣也在肯定？是積極的態度，在肯定敵人的存在。因為有了敵人，你才能發揮出你的潛能，你才可以取得非常好的成績。所以一開始作者的觀點很明確，不僅動物需要天敵，更重要的是他想要表達的是，人同樣需要敵人。中間就是論述的部分。那再看最後呢，在你的人生中一定会遇到各种各樣的对手。对手其實可能也是敌人的一种嘛，不必過於擔心，告訴你不要擔心，也就是說不是什麼壞事兒。因為又說了，敵人是一把雙刃劍，可能對你造成威脅，但也可能成為你進取的動力。也就是我開頭告訴你，我先舉個例子，動物需要天敵，接着我的觀點來了，非常重要，我認為人他也是需要敌人的。為什麼呢？中間就多說了那麼2句話，結尾又說，那你遇到各種各樣的对手，很有可能是你的敌人，要不要擔心呢？不要擔心，也是說放輕鬆這對你來說，有敵人有对手是好事兒，因為它很有可能成為你進步的動力。聽完這段話，其實就是想告訴你一個句子，你來想一想，作者要告訴你的是什麼？其實就是一點，人需要敵人，敌人对你有幫助，是不是？他會讓你發揮出潛能，讓你創造出成績。那我們的答案是不是也出來了呢？42題，敵人對你有什麼意義你發揮了潛能，有了成績，是不是就進步了？非常好，答案 A 選項。剛剛說要注意態度，作者是肯定敵人的存在，所以敵人讓我們失去信心这种消極的選項，一看就給它排除掉。再看43，這段話你知道了什麼呢？當然是需要敵人了，反反复复和你說了很多回，一起再來看，聽關鍵詞有天敵，有敵人，敵人，還有呢，你一刻不努力怎麼樣，一定會遇到各種各樣的對手，不要擔心，因為敵人是什麼什麼，所以重複出現了很多遍敵人，當然是作者要強調的了。而且我們可以很容易的就判斷出來，作者是肯定的態度，所以它是我們的人生需要敵人。答案 B 選項，你做的怎麼樣？好，我們接着再來看第2道題目。都說了，議論文很簡單，分析一下選項，你能夠看出來這可能是議論文。再分析一下，你聽到的時候要注意听的是開頭和結尾，然後重要的是關心一下作者的態度和作者的看法是什麼。先來看42， A 關心員工， B 對員工要求嚴格， C 懂得怎樣表揚員工， D 了解員工的優缺點。看完42，這 A、B、C、D 4個選項，可能我們接下來要聽的文章呢，是和員工、和公司、和老闆有關的。
既然呢都是說要關心員工啊，要求嚴格等等，這是誰的做法呀？一般呢是老板的做法。很有可能作者要論述的就是，我要觉得你應該怎麼做。我的觀點是，你作為老板，你應該做什麼？你為什麼要這麼做？然後他的觀點呢，很有可能是43題的問題。A. 做事要專心。B. 要敢於承擔責任。C. 每個人都有長處。D. 要選擇喜歡的職業。也就是說，在這個議論文當中啊，很有可能是通過老板和員工的一個論述，一個例子，告訴你老板應該怎麼對待員工，應該怎麼做。然後呢，再說一說他的觀點是什麼。為什麼我這麼說？為什麼我認為老板應該這麼做呢？這個是我們根據選項進行的分析，具體是不是真的和老師的分析一樣，需要大家呀一起來聽一听，檢驗一下。好，下邊呢就請大家聽一聽我們的听力內容。第42到43題是根據下面一段話：一個團隊總是需要各種各樣的人才，人不可能每個方面都出色，也不可能每個方面都差勁兒。再差的人，也總有比別人強的地方。一個領導者能否稱得上是優秀的領導者，不在於他自己能做多少事情，而在於他是否能很清楚地了解每個下屬的優點和缺點，在適當的時候派合適的人去做適合他們的事情。42，優秀的領導者應具備什麼特點？43，根據這段話，下列哪項正確？好，我們的聽力內容結束了，不知道大家的題目做得怎麼樣？先來回想一下，剛剛42和43題都問了你哪些問題？42，優秀的領導者應具備什麼特點？43題，根據這段話，下列哪項正確？42和我們剛剛預測的一模一樣，是不是？就是說呀，這個老闆呢應該怎麼做？也就是這個優秀的領導者，他所有的特點是什麼？有會這麼做的人才是優秀的領導者。第43，根據這段話，下面哪項正確？其實啊，在議論文當中，你可能第2道題目會聽到關於這段話，你知道什麼？根據這段話，下列哪項正確？看起來像在問你整個這段話它到底說了哪些內容，需要你一個一個的從裡邊去找細節內容，但其實啊並不是這樣。如果你判斷出來它是議論文，第2個問題經常會問的，也就是說很少呀，可能會出現其他類的問題，大部分情況下大家呀不用去管它到底問了什麼，一定呢會讓你選的是作者的觀點。既然呢讓你去聽一個議論文，怎麼能不問你這個議論文到底想說什麼呢？你說對不對？所以呀，42題很有可能會有变化，但是43題一般來說都會問你作者的觀點是什麼。不管它到底具體的問題是怎麼表述的，你要選擇的都是你聽完之後聽出來的那個關鍵的觀點信息。好，下面呢我們就一起先來看一下大家都聽到了什麼內容。關注開頭，關注結尾。一個團隊總是需要各種各樣的人才，這是他的一個觀點，需要不同的人才。為什麼？慢慢看。人吶，不可能每個地方每個方面都出色，也不可能每個方面都差勁兒。
再差的人也總有比別人強的地方。也是作者認為，這個人呢，他不可能一無是處，不可能什麼都不好。儘管你認為他各方面都很差，但是肯定有一點比別人強。這就是前2句話大家可以得到的作者想要說的真實的意思，也就是他的觀點。一個領導者能否稱得上是優秀的領導者？關鍵詞來了，優秀的領導者要怎麼做呢？不在於他自己能做多少事情，而在于而我們說聽的時候聽到了但是、然而這些轉折類的詞，你一定要注意，因為轉折之後才是重要的地方。那在這個段落當中，重要的地方是什麼呢？而在於他是否能很清楚地了解每個下屬的優點和缺點，也就是你要知道，你的下屬、你的員工擅長什麼，能做什麼，不能做什麼，在適當的时候派合適的人去做適合他們的事情。也就是说，他呀擅長做 A， 你就不要讓他去做 B。这个人喜歡唱歌，你就不要讓他去跳舞，他呀只會唱歌，不會跳舞。這個其實就是作者的觀點，最重要的觀點是在前邊，後邊呢是通過論據來論證了一下作者的觀點，那就是怎麼樣？人吶再差也會有比別人強的地方，你呢要讓適合的人，合適的人去做適合他的事情。翻過來再看一下我們的42題，優秀的領導者應該具備什麼樣的特點呢？也就是優秀的領導者應該怎麼做呢？是不是要知道他善於做什麼，不善於做什麼，他的優點是什麼，缺點是什麼？也就是我們這句話，要能夠很清楚地了解每個下屬的優點和缺點，那就是了解員工的優缺點。再看第43題，那關於這段話你又知道什麼呢？哪個是正確的呀？說到的是每個人吶，有優點有缺點，再差的人，怎麼樣，也有比其他人強的地方，是不是？那就是說，不管你多差，每個人都有長處，長處就是優點的意思。同樣的，還有什麼閃光點之類的，都是說這個人比別人強的地方，是他的優點。這就是我們最後的答案：42 D 選項，43 C 選項。你做的怎麼樣呢？都說議論文要看開頭，看結尾，注意作者的觀點和態度。最後我們再做一道題目，交給你，老師不分析，你看選項，你來預測重點，然後聽聽力，完成練習，我們再一起看一下。這道題目完全交給大家。第42到43題是根據下面一段話：人際關係是相互的，你尊重別人，別人也會尊重你；你仇視別人，別人也不會喜歡你。用指責和仇視的方式對待別人，換來的將會是更多的敵意和批評。只有理解和尊重，才能換來敬意與支持。一個既能堅持自己觀點，同時也能認真傾聽他人意見，理解並尊重他人的人，才會贏得更多尊重。42，根據這段話，下列哪項正確
43，這段話主要談什麼？好，听力部分呢，听的內容已經結束了，大家自己做的怎麼樣？一起呢，先來跟着老師看一看我們42和43題的這幾個選項。42A， 做人要有禮貌。B， 尊重是相互的。C， 要重視個人形象。D， 批評要講究方法。A、B、C、D。A、C、D 都有要是一個做法，很有可能是說，作者在這個文章當中，他想要說的主要觀點是什麼呢？是和禮貌有關，還是說他認為你應該要重視形象，還是說他覺得批評要講究方法？還有 B 選項，尊重是相互的，這個呢只是一個觀點，而不是說某一個做法。當然，做法也是作者的一個觀點，這個呢只是說重要的是尊重，所以重要的信息不一樣。不知道大家在聽的過程當中，到底聽到了哪一個關鍵詞？再看43，A 如何與人相處， B 如何鼓勵別人， C 怎樣解決矛盾， D 怎樣克服困難。4個選項，4個不同的方面。看到這種題，又是說如何如何，怎樣怎樣，都是一個問號，是不是？其實就是說在這段話當中，作者是就哪一個問題發表了他的觀點，也就是說作者的這個觀點是來回答哪個問題的，這個觀點是和哪個問題相關的。所以這個議論文42和43呢，其實是有一點特殊的。42題可能問的呀，就是作者的觀點是什麼，而43題呢，就是問你這個觀點呢是關於哪一方面的，因為它都是疑問嘛，疑問的語氣，所以大家要聽的重點其實只有一個，就是你來判斷一下作者到底是什麼觀點。在這個觀點當中，你一定能夠判斷出來它是關於哪件事情的，而這個就是43題的答案。一起先來看一看是怎麼問的。42，根據這段話，下列哪項正確？和我們上一個題目的第2道題目的問法是不是一模一樣？其實就是變相的在問你，換了一個說法問你，作者的觀點是什麼？第43，這段話主要談什麼？也就是說，作者的這個觀點，它主要是就着哪個問題來說的呢？和我們剛剛的預測一樣吧？再來回顧一下，說呀，聽開頭，聽結尾，這是議論文的關鍵，對不對？當然，可不是說中間不重要，能聽懂整個文章是最好的。但是，如果你真的覺得有困難，開頭和結尾一定是你需要多加注意的。一起來看一看我們這道題目的文章。人際關係是相互的，你尊重別人，別人也會尊重你；你仇視別人，別人也不會喜歡你。開頭開門見山，一下子就讓你聽到了重點信息，有沒有？人際關係是相互的，我要說的，作者要討論的其實是和人際關係有關的。人際關係你在選項當中有找到嗎？那相互的怎麼說它是相互的呢？你尊重別人，別人也尊重你，和尊重有關。你呀對別人表示尊敬，別人呢更會以禮相待，對不對？也會非常尊重你。那你仇視別人，別人也不會喜歡的。不懂仇視，聽下半句嘛，別人也不喜歡你，也不會喜歡你，當然就是尊敬的反義詞。那別人呢，也很討厭你，是不是？所以中間呢又論述了一下，什麼用指責和仇視的方式對待別人，這是消極的；
換來的將會是更多的敌意和批評。這是說，反着來說，如果你指責別人、仇視別人，別人對你的什麼態度呢？敵意、批評。那你應該怎麼做？只有也是強調啊，你只有這樣做才怎麼樣。只有理解和尊重才能換來敬意與支持。每個人都希望別人尊敬你、支持你，你就應該理解和尊重別人。一個人既能堅持自己觀點，同時也能認真傾聽他人意見，理解並尊重他人的人，才會贏得更多尊重。有一個錯別字啊，也能認真啊，認真就是做事要仔細的那個認真啊。然後呢，你只有認真的去聽別人說什麼，理解和尊重他，他呀才会尊重你，你也贏得了更多的尊重。其實說過來說過去，正着說反着說，其實就是告訴你一點，人際關係是相互的，你尊重別人，別人也尊重你。如果你对別人不好，別人當然也不會喜歡你。這個就是作者想要表達的最重要的觀點。你只有知道了這一點呢，才能做出來我們的答案，是不是呢？第43、42，關於這段話哪一項正確呀？是不是說尊重是相互的？你尊重別人，別人也會尊重你，對不對？什麼有禮貌啊，個人形象啊，還有批評，根本就沒有提到嘛，所以不做考慮。43A 如何與人相處？我們的第一句話說了什麼？大家還記得嗎？人際關係是相互的。整個後邊所有的內容啊，都是來證明作者的看法，那就是人際關係是相互的。那也就是說，人際關係嘛，人和人之間的關係，那就是你要怎麼和別人相處，對不對？你要尊重，然後別人尊重你。你要是仇視別人，別人也會不喜歡你。所以，當你知道了作者的觀點、作者的態度，仔細聽一聽文章的開頭和結尾，我們議論文答案是不是就出來了？其實和故事的什麼細節呀，還有故事當中的一些道理這種相比，我覺得老師認為議論文對於大家而言其實更為簡單，因為議論文一般呢只考2個題目，這2個題目有一個題目肯定考你作者的觀點，也就是你聽完之後一定要知道這段話作者最想說的那個意思是什麼。然後呢，再關注一下，通過選項分析一下什麼小細節之類的，最後很容易就拿到了正確答案的分數，是不是？好，這個就是今天呢，我們說新課內容，結束了故事，開始了非故事類。非故事類主要講2個，一個議論，一個說明。今天呢，我們通過3個練習，幫助大家學習了一下如何來應對議論文的聽力。講到這裡，我們今天的課程啊也就結束了。非常感謝大家的收聽，希望老師的課程對你呀是有幫助的，能夠幫助你更好的去應對 HSK 5級考試當中的短文聽力部分。當你聽到了議論文，也就知道了我要聽開頭，我要聽結尾，這個很重要。而且我更要知道的是，作者想要說的是什麼。好，今天的課程就到這裡。最後祝大家考試順利。我們下節課呀就要去看說明文了。下節課再見。